这次甲流来势汹汹，各位不要慌。如果平时体质就弱的人，在这特殊时期就要注意了，提升抵抗力，防止受寒，防止感冒是关键。下面给大家分享一个灸法来防止和预防，这是一个大道至简的方法，越是简单的，有时候就越有用。我用这个工具给大家演示，这个工具就是扁灸罐。想要的朋友请点击视频下方进去看看。用这个工具对大家来说比较方便一些。第一个用灸的位置就是大椎，这也是重中之重的位置，因为这个位置在后面，用这个工具就非常方便了。刚才我已经点燃了一个艾柱，现在盖上网就可以直接用了。大椎，我们先低头，要在颈后可以摸到一个最高凸起的骨，这个就是第7颈椎棘突。再往下一点点就是大椎了。我们用这个扁灸罐直接就扣在这个位置，充分覆盖整个大椎区域，非常方便。对着这个部位温灸10分钟，灸到局部微微泛红。如果你感觉自己是受寒了，或者感觉有感冒的迹象了，马上开始灸这个地方。第二个要灸的是一组点位，合谷加大鱼际。病毒一般是最先侵犯的是我们的鼻子黏膜、口腔黏膜、眼睛黏膜。为什么它最先通过这些部位来攻击？主要是因为肺气不足，所以现阶段首要任务就是补足肺气。合谷加大鱼际就是非常好的点位搭配，来帮助提升。也是用这个罐子对着点位。合谷就在我们的虎口的位置，就在我们第2掌指遥侧的中点这里，然后我们用罐子直接扣上去，温和灸10分钟，然后就到大鱼际，也是这样简单的一扣，完全覆盖，灸10分钟，然后再换手。第3个是中脘加神阙。这2个点位的组合，目的就是藏我们的脾土。肺经的母亲正是脾土，我们就是要通过强壮脾胃来提升肺的功能。我们用这个工具可以躺着来灸。中脘和神阙都在我们的腹中线上，我们先找到神阙，也就是肚脐，然后从它往上量1巴掌，大概就是4寸。然后我们用罐子直接扣在中脘的区域上，温和灸10分钟，然后我们再往下移到肚脐，灸神阙10分钟，躺着灸非常的舒服。好，就是通过这么简单的方法来提升自己的身体阳气，提升抵抗力。同时外部做好防护，多穿衣服保暖，多晒晒太阳，多泡泡脚，都是这段时间对身体很好的养护。各种各样的病毒一直在变化，唯一不变的是自己。无论外界怎么变化，还是请先稳住自己的身心，以不变应万变。这段时间大家出门记得戴口罩。假期去旅行，长途跋涉容易疲惫。今天教大家一个旅途缓解疲劳的动作，要国庆出游的朋友赶紧点赞收藏，很快就能用得上了。这个动作分成4步。第一步，卷肩膀，双手指尖放在结膜处，以手指这里为原点，双手向前卷动8次，然后反方向向后卷动8次。第2步，卷脖子，双脚微微打开，与肩同宽，伸直脖子，头带动脖子，前后屈伸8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
8，然后左右屈伸8次，1、2、3、4，最后环绕卷头，先左卷8次，然后往右卷8次。就这样卷动一下，就好像有一股暖流源源不断的从脖子流向手臂，一直到手指尖，非常畅通。第3步，轻卷腰，两手搓热，将掌心放在命门旁边的肾腧穴上，然后向左卷动腰部，将整个盘骨尽最大的幅度向四面八方伸展出去，卷圈卷动10次，然后再换方向，也是一样，卷10次。做完后，马上感觉有一股能量满满的流向后腰，有一股能量把空虚的后腰一点一点灌满。第4步，卷手腕和脚腕，伸出双手，以腕关节为圆心，让双拳在空中旋转，卷动10次。卷完手腕，我们再卷脚腕，抬腿稍稍抬高，卷动脚踝，卷10次。卷完一边，再卷另外一边，也是卷动10次。4个动作做完一次，大概就几分钟。大家下车休息，或者旅途中感觉到累的时候，马上花几分钟做一做，会让你神奇感受到后脖颈到肩胛骨附近、后腰处、双手双脚都好像被按摩疏通过一样，感觉到非常舒服通畅，身体都放松了，气血也通畅了，整个身体特别舒畅轻松，旅途的疲惫也一扫而光了。坐车的途中，大家尽量闭目养神，特别疲惫的时候，轻轻按揉印堂，也能缓解疲劳。坚持按一样，或者轻轻推一下印堂，会感觉舒服很多。有晕车的朋友，当你晕车恶心时，多揉揉印堂，也会马上得到改善。百练不如一蹲，今天教大家一个不同寻常的蹲法——乞丐蹲。南怀瑾先生非常推崇乞丐蹲，在他的书中这样描述：双手抱膝蹲下，屁股尽量后蹲，但不着地，腰背头尽量在一条直线上。吸气时闭嘴，呼气时略张嘴，脑袋里尽量一遍明澈。下面我教大家乞丐蹲的具体操作方法。饭后脚一堵长，背对着墙。如果是男士，两脚微微分开，两脚不可完全并拢，要微微分开。然后屈膝下蹲。如果是女士，两脚并拢，直接屈膝下蹲即可。好，现在我们下蹲。下蹲后，不管男女，双手自然放在膝盖上，放松身心，头、肩膀、后腰贴在墙上，头顶要正中，头顶百会与会阴穴成一条直线，臀部离地，紧压小腿肚上。饭后经常这样蹲一蹲，对心肺有很好的帮助，可以疏导任脉和督脉，放松全身的筋。这个乞丐蹲是古时候叫花子们饭后休息的一个方式，他们都会在旁边放一根打狗棒，然后就这样蹲着，对肠胃的好处特别明显，有利于帮助消化。每顿饭后蹲10到15分钟，受用无穷。
在蹲的过程中，如果出现打嗝、放屁等肠胃蠕动的这些情况是正常现象，也是收效的证明。浊气下降，自然排气，千万不可忍着不放。刚开始做的时候，有些人会有脚麻的情况，坚持蹲一段时间，增加了脚力，疏通了经脉，就不会麻了。想要脾胃好的朋友，或者现在脾胃本来就不好的朋友，饭后都可以蹲一蹲，每天只需要10几分钟，就能让你的脾胃好起来，吃饭香，睡眠好，身体强壮。如果脾胃本身就特别差的朋友，吃一点点就饱胀难受，常常便便不成形，吃得冰冷、瓜果特别多的朋友，除了做乞丐蹲，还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在肚脐上补入一股能量。我手里就是一款现成的专门给肚脐补充能量的肚脐贴，一瓶就是30粒，配备30个专用贴。想要这个现成的肚脐贴的朋友，请点击视频下方。大家也可以自己在家制作。准备花椒6、7颗，桂圆肉1个，艾绒少量，把它们放在一起，充分捣碎，然后搓成一个花生米大小的丸子。大家别小看这小小的丸子，这个方法是一个很有名的方法。它的组合非常奇特，里面用到的艾草也叫至阳之草，被称为地之阳。桂圆肉擅长补脾，花椒的走窜能力很强，艾草的纯阳之气，桂圆的补益之气进入身体后，就靠花椒带动走到身体里。这几种材料组合在一起做成的丸子，就是一股满满的能量，对脾胃的补益作用非常明显。使用的方法很简单，睡前取出3个小丸子，一个放在肚脐眼上，贴上胶布，剩下2个稍稍压扁，分别贴在脚底的涌泉穴即可。第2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就取下来。家里如果有白酒的朋友，可以在肚脐眼里滴上1滴白酒，再贴上胶布，以促进吸收。特别提醒大家，自己自制的时候一定要选用真正3年的艾绒，还有优质的桂圆肉和花椒，只有好的材料才能发挥好的效果。我们现成的肚脐贴都是采用优质的材料制作，你打开瓶子就能闻到浓浓的气味，气味越浓表示材料越好，差的材料贴不出作用，只会浪费时间。脾胃是后天之本，不管大人小孩都要重视我们的脾胃，因为只有脾胃好，气血生化才会好，身体的根基才会好。家里有小孩的也可以贴一贴，脾胃好，小孩的胃口才会好。